我看大家最近都在吃刘文祥，那我点不到，只能给自己煮一碗牛奶麻辣烫，还给自己做了一盘红烧肉。吃麻辣烫还要配一把炸串，开个小饮料，开吃。这面条裹满汤汁简直绝了！牛肉丸、虾滑、牛筋面。有谁和主播一样特别爱吃牛筋面的？肥牛。这个红烧肉真的肥而不腻啊！糯米直属完了。呜呼！炸土豆片，中间是软糯的，边缘是脆的。蛋液金针菇，炸鸡腿，嘿。主播将永远拥护鸡腿上的鸡脆骨。夹个饼吃。哎，没夹住。我们再来一个芝士瀑布汉堡，倒上浓浓的芝士瀑布，哇！这里面有一块炸鸡肉饼、阿尔良鸡肉饼，还有一块牛肉饼。一口下去全是热的感觉，也太爽了吧！好吃好吃，爽爽爽！爱吃甜品的小宝们在哪？我们今天甜品种类可丰富了，那么先从哪个开始吃起来？先从这个吧，树莓奥巧。哎呦，你瞅瞅，里面是奥巧的爆珠，有树莓的粉丝汁，开罐可乐。我们来吃这两个漂亮的蛋挞。草莓味好浓郁啊！ Yummy yummy！ 这个是在便利店买的。哎呀，中间包着奶油和巧克力，中午过的味道吧。芋泥的，我只记得它是芋泥馅的。这个芋泥是爆浆的。爱是克制，今晚就给它吃完。OK， 我们今天就吃到这啦，下次想看我吃什么，请评论区点菜哦。各位拜拜。